我们这大部队来到傅家庄啊，可是给我热的，脸老红了。啊，看看，这家伙还有一个坐车来的。俺们这4个，这人真多呀！哎，这大海螺记不记得了？搁这嘎照相呢？对呀，记得呀。啊，小明照不照啊？照顾。搁这照过吗？傅家庄大海螺。啊，大海螺。平行时我知道照了，照。今天咱们4个啊，晚上叫我来练车是吧？对，今年还第一次来傅家庄呢，啊，再不来的话，来不了了，再不来水就凉了。这今天晚上我们没啥事儿，6点多钟来溜达溜达，搁这嘎带吃的，搁这嘎吃点，今天啊，咋样啊？有没有你们南阳好啊？比我南阳好。不比你们南阳好啊？那时候你不愿意在大连待着吗？小徐同学不爱给大连上大学。完了，跟他们跳一会儿。跳一会儿。哎呦，咱们先吃，要不然没有力气跳，是吧？嗯，备的吃的。咱们没拿帐篷，那咱们还上那儿吗？都行，咱们看呗。这空间还不热了。搁这儿大哥。啊。前面没有遮挡，能看出边儿。啊，那绝了。行。太美了。这呗，画个圈。画个圈。哎呀。画圈。那一会儿他们能不能收这个垫子？哗啦哗啦有灰呀？那不能，人家不收。人收吗？就这个有个弊端。那块有一个地方。哥，这也行吧？嗯。这是刚走的他们。是不是？这也行。我们今天没拿帐篷，我们今天就拿地垫，简简单单的，就要这种接地气的感觉，是不是？哎，小车子拉过来了。行，出，哎呀，开哥。那个好像是这边。哎呀，不小啊。不小，咱觉得也够用。太够用了。好。这咋号响怎么还吹起来了呢？来茬了呗。上岸了这是。那就上去呀。看。看这人。哎呦，哎呦，来，快就这个劲儿，整狗快点的。什么模样了？开饭呢。嗯。啊？上节目了。啥节目？谁喝的？我喝的。对呀。这做优节目啊？妈，这都会了。咱们今天这坐的位置整挺好啊，还有节目。啊。我厉害呀！这海边的感觉就是不一样啊。关键这是好久没来。啊。搞地，不够用。哎，还是你这泡一点肉。这味儿行啊。这味儿嘎嘎的。就是说啥的，必须得搞点小麻椒。你这灯，我这还有个灯。是吗？啊，你这还拿着呢？嗯。一会儿要不够灯亮度不够，这都够亮，就跟白天似的有点。其实外边这都黑了，我这灯好用。东北大鹅哈，看我们这有菜系啊。看哪个最好吃？啊，这回给大家晃一晃，这菜行不行？它就适合搁海边吃的。对，它就适合搁海边吃。你看这玩意儿，你看来一筷子哈，海边吃东北大鹅，你看什么感觉？搁家就没人想。你俩造哈，大点块啊，搂一块啊。来一块。来不了吗？鹅肉不胖人。大人。点的还热乎呢。这麻椒，这小味儿。麻椒就是味儿。都靠边上，炒不来这味儿。正常都是免费的，租帐篷哈，跟那个凳子啥的正常花钱，一定要跟他讲价。大家如果要来哈，有的时候要的比较贵，完了跟他讲价，他差不多的就能租给大家。
你先走一会儿，看实在不行，完了再给加价。对，你就走。他们俩之前晚上那时候是给昆明街住呢，跟哪儿住呢？我俩拿帐篷。就这点。啊，这点来的。一年能来好几次。啊，待到12点来钟回去了。有很多人都是说晚上没啥，晚上这嘎舒服，晚上没啥事了就整点酒，整点啥的吃的。您两口对，人一来然后就是这功夫来也不用带那个帐篷啥的了，完带点吃就搁这吃，有的时候就自己做的那个菜。这个有咱们那个家。这两样，一个大虾，一个就是你上两天卖那个。啊，两菜行。一开呢，那死了。我就惦记吃点它这个香菇酱，你知道吧？香菇酱好，香菇酱这味儿很。好，得了。海边都是那种细虾的，对，是吧？都是那种细沙子。没有粗沙子。行吧，有小啊，这么大，弄吗？太搁里边。我说那边海里边全是，还有玩的。这个东西就是水温乎的，正好。今天就喝米嘛，是来来明儿不下海，来对，那老清醒了。不行，不行，干这个米味儿的，那干不了，我是干了。就喝迷糊的下海才是好的，啊，凉哇的，完还洗刚酒。才他都给我落下，大人给我落下了，啊，他给我那少了，我就咔一出去撵，到时候我可不听你啊。我有点边儿啊，边儿上也行。现在也没事。那也行，完你再给你倒，给你倒完了再给我倒。然后呢？行，哎，行了，咱俩吃俩梗过来。哎不，我们永远不会那啥的。差酒。不是倒差不一样，没了都。那可不是咋的，所以说我要赶紧到以前。太大人都没了。哎，我当时要不让他再挪过去，还给我倒的。咱俩这量在这差不多。哎呀，这个差不多了。看没看着？这把看着了吧？真实的水瓶哈啊！拿一瓶子来的，我跟你说，干没了啊！咱要不喝42度白的。还行，这个度数不高。要不是咱今天有海，喝多了也没事。哎，今天有海，对，没毛病，你说这没毛病。不是说手指大海的方向，咋说了这句话？咱家咋说的？啊，那个啥，我也整懵了，整忘了你。来，你喝一口，你想想。来。手大海就吐呗。也不用打理。那你看这俩人是吃好了，那吃饱了吗？吃差不多。没事，吃饱了你俩就玩儿子。去玩去，去玩去。对，你这喝酒这家伙的可逗了，人家一边要上灯。哎呦我的妈，不上那么上灯上灯。那不上那不行，那上灯。来，上灯不亮它了。这个行不行？这行，不亮堂的。这个不亮堂的。黑家伙喝害怕。来。那也脏了。要来干，干杯！哎呀，咱有这条件，你这有灯，你啥不上？我也愿吃这里边的配菜。这里边配菜你糟太多东西不行。哎，不搁圆葱啊？我以为得搁圆葱，不圆葱正好。圆葱圆葱不好吃。圆葱孬吧？啊，水到完了不好吃，那个味儿就整。对，不能搁圆葱。上来了。我高一点你那个火锅料，这个。你看我特意买个圆葱，完完了回来我说搁圆葱，完了我姐我说正好买圆葱，搁圆葱正好。我姐夫从来他不放，他也不跟我说不放这来着，也没说啊行，回来他没说啊，那个会呢，会呢，对，圆葱的味儿就不好。你看那烤肉啥的行，但是炒的话不行。来啊，我俩来啊。来吧。这咱家那手盐田虾，嘎嘎好吃，本揪的。那这盐田虾就是大家要室外要是出去溜达啥的，不用蘸料，这玩意儿蘸料吃就没有那个鲜味了。再一个这个甜虾别煮时间长啊。对，今天这个跟这个白虾一块煮，长了，时间长了，对，知道吧？对，这时间长啊，这个要时间短一点就好了，开锅基本上就捞出来，对，就是它就是肉是紧的，这种虾头鲜灵的。你就煮完之后，你出去拿吧，正常出去上哪嘎吃，溜个旅游啥的，野营啥的，收起折了。
来一会儿咱俩整一个，老公。咱俩整一个啊。哎呀妈呀！哎海边吃饭不一样啊。啊！今天你一个辣炒鲍鱼，辣炒蚬哎呀子，做的刚刚有味。哎呀哎呀呀！光盘了都，不我够吃这是啊！我点的菜，人家点的。大厨做的好。你点啥菜，人都能给你做味儿够用。一会儿喝多就下海了，我告诉你。来不？那整一个，我这赔一个，来一个，赔一个，快快。来，你俩整的，我咋不整呢？对。对吧呀？咋的了？对吧？哎呀，八下对吧？整。大人你就多快，扒完吃完了。我蘸辣根啊。不用蘸，这玩意蘸就没那鲜亮劲儿了。哎，这个大人你说对了，就这个你都不用蘸辣根，你啊吃它那个肉特别鲜亮。对对。有时候蘸辣根把这个蘸味儿蘸没了。嗯，对，我那天吃就没蘸。那你告诉我一声。我是你以为我你爱吃我他妈那酱再回他妈就蘸辣根。你不爱吃那酱吗？你啥都这个酱虾。你就不蘸辣根吃，特别好。嗯，不是，那你不得跟俺们节奏走吗？这跟不上你们行，你们今天太猛了，你俩哎呦，干没了又。干没了，马上没有了，说。你俩慢点的。蘸一口完事儿。一会儿来啤酒，一人来点啤酒。他俩整太猛了，那你俩整不好了。我俩整不好啥呀？不是，今儿也得看人大营了。当这会儿不是，看大营了，人大营乌州。不是，我瞅这现在的状态。我现在状态，你现在状态一点啥事没有。不是，我是看到大海了，有底气了，也不干了啊。我俩都排异了，你知道？别了，这1/3。咱俩忽略到了，没看住我。周的，我干了。你干了吗？哎呀妈呀！你不要干了吗？干啥呀？我还有大人干了，我还有这些呢。哎呦我的妈！不说干了吗？你那玩意儿。谁说干了？我等咱俩等他一会儿。大人，那白的和皮的能干？哎呦，你不干？这整的。大人干了。我吃口没事，大人，今天我跟你说啊，你这手指大海方向，是不是？你干就完了。你干这干，我干，我俩我干，干，我干。我姐俩干一个。整干。干。我来，你倒着，我再吃一个鲍鱼。咱俩整个。那玩赖，我俩谁玩来？不是，那你没说呀？我说了，我说姐咱俩干了来，来，干了来，老弟，咱俩完了大他不敢。我们姐俩玩的，我们姐俩说这啥时候玩了？哎，咱姐俩这量咱不用说了，干了。妈呀，你看今天他喝乐我了，喝懵你。就是我们刚才干了，人家我俩干了，他俩没干。哎，我没行，大营干了，我今天我就眼瞅着就你收了，我说你整慢了。人家气势大人的气势，咔咔就干。呐，今天守着大海，你怕啥的？我说有的时候说的，中年人的生活不易，不容易，是不是？有的时候你需要怎么说呢？你需要干，有的时候你也需要释放。你看现在开始了啊，是不是？现在海浪都老大了，呜的老大。现在大人干活了，打卡呢，在那嘎达。大人，你念一段。不是词儿都记不住了，我念啥？我2分钟的，我一下夸夸就能背，1分来钟就能背了。哎，现在背不下来。你让我们看看，没事儿，就是有的时候能捡上，有的时候捡不上，没事背不下来了。你说还是你老婆整心吧？整心，整心。上别人家那嘎达，你看，对吧？没人，笑死我了！大人喝的成逗了，然后上旁边的丈夫，你就瞅瞅，你看看。不是人找个安静的地方意思。你找人家，你不能上人家帐篷工作，然后没完成，等到晚上的时候，他们会有一项就是学习的东西，然后会每天晚上打卡，他去打卡去了。企业文化，呐，企业文化。完了，现在他妈我得听听他了。你得经过点儿，你瞅点儿，哪个适合？
你别整着一会儿。建筑猛男，建筑猛男。哎呦我的妈！来趟海边，媳妇儿。媳妇儿那个都让猛男领走了。哎呦我一天可冻死了。猛男，你这点自信还没有啊？我搁家有自信呢，到这儿没有了。搁家是有，到这块儿是真没有了。刚才说腰摔的那玩意儿，给我摔的没有自信了。今天来海边喝的可开心了，偶尔这样的挺好。干不了。下海不？下，下，你下不球？我看你们下。这行，来干杯！来，整一口啊，一口。嗯呐。哎呀，海边真凉快啊！海边之旅非常愉快，然后俩孩子也都吃完了，也挺好。过两天他们就开学了，主要是说让他们给一起聚一聚，展示一下吧。对，然后那个不是热身，一会儿准备好下海去游哈，啊，一会儿就开游啊。晚上灯光不好就不给大家展示了啊，我怕我一个猛子下去之后，我跟你说枪那块儿。但是我提示啊，也得带那个脖子，这个胳膊撸。那得带，啊，就给岸边溜达溜达，好，扑了，是不是一王？这个就是脚丫沾点水。这么事儿啊你看看那浪可大了。脚丫子，你看我们到不到这儿？对，你看到不到那儿就完了。你可拉倒吧，你俩要到那儿，我都给你俩录着。啊，也就脚丫沾点水，现在这浪成大了，大了哗的一下就给你拍懵了。行，明儿见，拜拜，拜拜了，家人们。欢迎大家来大连傅家庄啊，傅家庄啊，然后那个小烧烤啥的，正常也可以准备。小烧烤，吃的啥的，洗洗海澡还挺好。哎呀，凉快吧？哎呦，其他的别丢了啊！其他的别丢了。哎，哇凉快！哎呀，这个凉了。哎呀，凉快不是手让它凉。哎，大爷，我跟你说，你今天你经常你喝完酒之后上那海水里边冲两下子，直接就解酒。哎，我现在就清醒了。清醒了吧？哎呀，再来一瓶。再来一瓶，再来一瓶，还要再来一瓶的。哎呀，太服了！哎呀，到位了。好凉快。嗯，来吧，来，小舅。那么先抖抖。小舅子，这刚刚先卡了没了。啊，接他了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慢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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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慢些，慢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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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呦我的妈！哥，你最近讲的控制两只头给讲的。到位！哎呀妈！啊！是不是老师？是那个，稳稳当当。稳稳的。那家伙鞋，这别穿了啊！人家鞋都不会丢。我找他的鞋，他丢一根儿，我找他的去了，给我这俩。丢了，我都给你找回来了。那没毛病。人家去光。我拿。看这。哎呦！不行！这边的给他丢了。真的，哎！好爽啊！快往前走！还有事儿，这他妈钱。往前，往那么走，往那么走，往那么点儿。小周，我是最厉害的，我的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这样咋这样？你干嘛呢？你呢？这人。